你们女生力气比较小，可以使用这个电动起子机，在家里要维修汽车、机车、冷气机都很方便使用。而且这个品牌啊，它是史丹利这个品牌是美国大牌，保固有2年，等于你其实这只机子就已经是赚到的了，因为2年都不用烦恼。它这个前面6角起子头部分，只要是这种6角头的机子，以及就是配件都可以装，甚至就是包含你要去钻那种小小墙壁的这个洞，都非常的方便。甚至前面还可以就是装那个打蜡的海绵，帮车子去做打蜡，所以这一支算是目前的王道机，非常的厉害。买电动工具找天长5金。